那笔记哪里来？最重要的笔记，你写在藤在上面，写在电脑上一定要有笔记。第一个是自己啃书整理，最不推荐这个，浪费时间。我们考试最需要的就是时间。第二个抄同学整理的，这个我觉得不错，但是你要有同学。第三个找网络笔记或拉模，这个有点风险，他写的不一定是对的。第四个补习班或函授课程，这也可以啊。第五个是我最推荐的，建议打五颗星，去补习班听课，然后抄同学整理好的，这个最推荐。你去那边听，然后看他抄了半死听不懂，那你抄他的，那你听懂了 ，OK， 赚。所以请你去补习班听课，抄同学整理好的。再不然就是第四个，去补习班或函授自己整理，打个星星。再来是这个，他之前是志工的老师，那后来自己去卖课程，超级找鸟价，到12月24号，但过期了，所以现在没找鸟价了。请你再自己多花一点钱。好，那再来是成功路上台南自身，你有兴趣自己去看一下。再来是笔记，最重要的。最上面那一排有我自己 key 的，里面很多东西，你要就拿去用，不要跟他去卖。我知道很多 IG 上、脸书上很多在卖笔记的，别买了，浪费钱，我直接给你。然后里面有一个去年5月10号修法教师法，那个很重要。里面有内容，有更新的条文，我放进去。再来第三个重要的，教育法规参考的摘要表，是补习班给帮我们整理的，我再自己贴上去。所以那个有更新的法规，你自己再整自己更新。那没有的你就自己看，剩下你就自己再看一看就好了。再来是网路笔记，你可以自己看啦，我是没看啦。大家都说很推，我是不知道，我是没有自己去看这个，因为我觉得没有必要。而且还有一个是2013年版，这时候你应该国三吧？应该吧？大概2013你国三吗？各位，国一、国二、小六，国二好啊，国二、国三随便。好，那再来，你笔试过了之后，你会时间有点紧急，我们剩20分钟，不过没关系，后面很快。你有了笔试通过的入场券之后，你面对的就是试教跟口试。试教15分钟、10分钟，有教具、没教具，一组评委、多组评委。口试通常是10分钟啊，然后自我介绍、就业档案、3折页。抽题跟不抽题，现在很少会抽题了。之前台中抽题，它就一个铅筒，抽出来直接问你，你不知道它里面放的是什么，你不知道是不是每一个铅都是一样的，你根本就不知道。但现在没有，现在都直接问你。再来是试教的提问，那我们先讲试教。试教最重要就是，不对，在讲之前，去按这个专业站，这个是一个台北市的现职老师偷偷出来上课的，你要检举他呢，检举完他就没东西了。自己有张力的教师真试，它里面放很多试卷跟口试的内容，你可以自己去看，看就好，不要去张扬，不要像我这样张扬给大家，没好事。再来，试教最重要的是，你不是去考试的，你是去演戏的，请你注意，你是去演戏的。刚才就说过，这是考试，你不要放太多教育爱在里面，你都是骗人的。请你去追踪一下这个左边那个漂亮老师的 YouTube 频道，他是和顺国小郭慧玲老师。好了，你就去追踪他的频道，他最近有放一些教学的教师真试的影片，教学的影片，你去看看。好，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试教最重要的有这八大点，但是最主要的可以分成这三个。第一个是时间掌控，他那个简章就给你10分钟或15分钟啊，你硬要教6分钟就教完，谁想给你分数？你硬要教到15分钟，就要超时，就要叮叮叮，你还在给我教，那一定扣分的啊。所以时间掌控，请你要掌控好，人家给你几分钟就是几分钟。不要贪多，不要贪少。再来是流畅度，你试教那10分钟、15分钟是你练习过的，你如果讲得很卡，人家一看就知道你没准备，没准备人家要给你分数吗？不会啊。最后一个是自信，这个很抽象，但是请你装也要装出来。在考试的那一天，试教考试的那天，请你找一面镜子，找厕所的镜子，对着镜子一直笑，笑到你觉得你很正常，
因为你那天一定会紧张，你的脸是僵硬的，请你找一面镜子，对着里面一直笑，笑越开心，考越容易考上。不要相信，不要觉得这是一个玄学，但它就发生了，你就一直笑嘛，笑一笑就考上了。那世家，其实我很不太，你那个讲义可能看不太清楚，因为我后来我觉得这样弄比较好看，结果弄那个发现印出来根本看不懂了。请你世家国语都用内容深究，不要再想那什么亮点什么有的没的，不要，你就内容深究，就三题，就三题。如果十五分钟就四题，你不要再多用一些什么奇怪的心智图什么啦啦，别了，别浪费时间，就内容深究，就内容深究，再讲一次，就内容深究就好了，不要换其他的。好，就是内容深究，国语就内容深究，就这样。版面就这样，你要怎么问你自己想办法，反正就是这样，三个题目，最后收尾扣题，最后的收尾一定要扣题，扣题就有分数，我不管你分数高或低，反正这个一定会有分数，一定在平均之上，平均之上就会上榜。再来数学，请你照这样做，就经验第一题、第二题，不，第一题两个解法，第二题两个小组讨论，就这样，不要再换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我说过了，这就是考试，我给你东西你就把它照做，虽然这样很不好，因为我不晓得你是 OK 还是不 OK 的人，但是我今天来分享就是把东西给你，你就是这样去做。好，这跳过。再来数学的部分，请你去看谢坚，谢坚就是我们的圣经，就去看他，这个是我们之前实习学校的一个主任，他的 YouTube 的频道里面有很多谢坚老师的影片，你就看到一个爆炸头在讲话，请你去追踪订阅，看一下里面怎么教，非常有用。他按照年级分，你就找你要试教的东西去弄，看一看你就会了。再来，别人的最重要。这边给你一些我自己收集的，这是何元亨是吗？何元亨校长，他自己分享他辅考的人上榜的东西。你把里面东西自己看一看，虽然这样看别人东西很坏了，可是最省时最快。我们要的是时间，我们不是去做学问，我们要的是怎么最快时间考上，不要浪费时间。你要浪费几年？十年吗？别，缺快美了，不要浪费十年了。你十年之后都几岁了？几岁？十八。好，我十年后。25岁，好，所以请你就去参考别人的。再来考试，通常是10分钟啊，这边叭叭叭就过去了。这主要有三个：自我介绍、教育政策跟教学情境的问题。最重要的是自我介绍，请你打20颗星，在旁边打20颗星。那有人会说自我介绍怎么写？刚才不是有给你一个有张力的教师真是吗？那花500块寄过去给他改一改就好了，不要浪费时间了，不要问我。就花500块寄给他改一改，他会给你很多建议。你要的就是节省时间，花钱没关系，你多花，你花这一年钱，然后后面就有30几年的服务时间，对，你会觉得很累。好，跳过。大家会说考试的时候表现真诚的态度，不说谎，不假装，那还要四处观摩去自己练习。请你用你的红笔把上面打叉叉，没有必要。演啊，哪次不演？请你演，就给他演出来，不要再屁那些正向热情，没演出来，好好的演戏，这是考试，请你演出来。打完叉之后记得去演戏。架构给你了，照着这样写，把它写出来，对着镜子念，念得真诚一点啊，眼神好一点。架构给你了，照着写一写，写一写，念一念，背起来。再来陷阱。有霸凌事件发生，身为导师的你怎么处理？不要说我的班上有霸凌事件，你就被扣分。你的班上不应该有霸凌事件，你应该说你会怎么预防？那如果真的不幸有这样的事情发生，你怎么做？而不是开头就说我的班上如果有霸凌事件发生，你的班上不应该有霸凌事件发生，不然就是评审先霸凌你了，小心。再来，底下2跟3，让你选。不要乱选，我全都要，不要乱选。你不要再傻傻的，我觉得低年级比较好，
那行政跟导师你要怎么选？都选，我的能力可以负担任何的工作，在实习的期间，在什么期间，教学现场我做了什么，我觉得这样的工作我都可以负荷得了，我会尊重学校的安排，我会竭尽我的所能为学校付出。这有点假，又太假，不要那么假，收一点，收一点，不要那么假，太假人家会看破你。再来题目，康康学长那边很多了啊，我这边有放一些之前收集的，你就自己去看吧。反正题目大同小异，你不要在那边乱讲话，就没事了。好，再来这个题目，你们去自己看，你讲义上都有。试教提问的部分就是这五点，自己回去看清楚，不要评审问你。考高雄跟考台北会问你试教提问哦。比如说我考高雄的时候，回答，请你好好回答。评审提醒我，教学的方向不要错，因为我教的是声调，我比的右手，你看起来是这边对不对？但声调应该是这里对不对？注音符号声调，我比错边，评审问我说，你这个要注意哦，这样你会更好。我说好，好了就没了嘛，没有。我平常都站在小朋友后面教，别跟评审争论，不要。他说什么就是哦，是，我会改进，我会变得更好，我愿意努力。不要在那边跟他争，争了你就没分数，我就没考上了。第一年我就没考上高雄。好，那考试的时间如果分数不上不下，该怎么处理呢？先准备考试，考试一定用得到。那题目跟前一页一样，你就自己看。再来做基础的备课，先在课本上把你想上的东西圈出来，不要全部背完。如果背完之后没过怎么办？浪费时间，背一点就好了，或抄同学都可以。再来，有人说学长心灵鸡汤，不要，不需要。考试对我来讲就是在拼拼图，我把碎片给你了，你把它拼起来，照着做，不要浪费时间了。再来，考上之后，每天都在抱怨，每天都打仗，每天都想辞职。好，但是虽然每天都会抱怨，可是看到薪水条，实领哦，第一年实领42,923块，每月1号发薪水，发完再做事，你就觉得、啊、值得，值得，真的值得。再来最后一个，这是我那时候做简报还没想到的，但我现在想到了，跟大家说一下，人对于未知的东西都会感到恐惧，所以你会觉得我这样做真的考得上吗？啊、对啦，就做吧。你会怕，但不要担心，就做吧。再来，谁跟你说活着就一定要正向？有的人说、哦、我好负面，负面就负面啊。你正向没有比较好，真的，你就接受那个负向的情绪吧。再来，成绩确实是奠定一个人高下的标准，没有成绩你就不用，没有成绩你就不用考试了。所以，为了成绩你就认命吧，认命一点。真正的安全感是来自于你对自己的信心，所以请你没自信你要装出来，看一下那些有自信的人。这个你可以接受失败，但是不能接受没有尝试的后悔。但其实我觉得我蛮后悔的，因为我分享到现在，你有发现我没有讲到任何有关国语文、数学跟英文的准备方式，对不对？因为我只有念教育科目就考上，我剩下的东西都没念。所以其实我考台南都没有考上，也是蛮后悔，因为我很固执，我觉得我应该这样考就考得上，但是我没有，我失败了。好，再来，没有什么选择一定是错误或失败的，我放弃了，可是我没有失败啊，我还会在这里跟你讲话。所以你不要觉得考一年、考两年、考三年、考十年会觉得怎么样，你喜欢就去考嘛，你有钱有闲就去考啊，你没钱就代理啊，奇怪。又没人叫你一定要第一年考上，有啦我啦，第一年考上好不好？要浪费时间。或许这对有些人来讲是梦寐以求，只要考上就好。但对于我来讲，我自己的要求比较高，我不想去那个地方。那不想去，可是我放弃了。但我第二年又很固执，又没考上。所以请你要记住，有需要修正的就修正，不要跟我一样固执，固执没好事。人家的话请你听进去，人家叫你念国文英文请你要念，我是没念啊，你自己看你斟酌。所以去年我没考上，难得教育科目高了，可是语文我只有全部加文史我都拿54分，我教育科目有83，算中间啦，83算 OK 啦，但是语文太低了，看什么，83很低耶、欸、
不好，所以再加上那一年就是猜不出来，猜不对就没分数，所以念教育科目有用，念教育科目有用，请你念教育科目，其他的有时间或你真的太烂再念。再来，今年的台南又没过，对，气死人了，算了，不考了。啊，今年的高雄就过了，这样子。那没事，请你多拜拜，这边有列拜拜的地方，请你去拜。每间都是我去过的，这都是我去过的，很灵验。这几间有26间，请你记得去，没事就去环台、环岛，都可以。好了，谢谢大家。